终于到酒店了。然后这是一次学校组织的旅行。现在已经就11点了，然后我们住的酒店在迪拜我的旁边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赶在关门之前去吃晚饭，都要饿死了。早上7点就到了巴黎的机场，然后晚上现在10点才到酒店，然后我们11点才出来吃饭。那个墨就在对面，但是我们不知道怎么过去。来嘞，终于进来了。然后因为我们住的酒店其实就在对面，但是我们绕了好大一圈才找到这个门，因为这边都是高速公路，就没有人行道，所以我们刚才问了几个路人才找过来。然后这边好的消息是他今天凌晨1点才关门，所以应该还会有一些吃的。刚才跟大部队都走丢了，然后找了好久，终于找到他们了。这里面真的是特别特别大。我们现在在这个迪拜墓的里面，然后有一个，就是有一个像水族馆一样。吃一点东西，感觉这里的每一家店跟巴黎比起来都特别特别大，就是这家店在巴黎就是一家很普通的那种卖面包的店。不多，但是这边看音乐喷泉的人特别多。马上就要6点了，然后还有几分钟呀，就会开始了。感觉今天这是我第一次就是不在室内，然后就是晚上才能出来室外走一走，因为这边真的就是基本上你所有的时间都要待在室内，然后室内他们一般都会开着很强的那种空调，然后就很容易感冒。但是晚上出来走一走感觉还是蛮好的。
今天呢就是在阿布扎比，然后现在我们要跟小姚一起去清真寺。我们就已经都换上了他们的传统的服装。提醒大家，如果你们过来玩的话，就是一定要一点就是皮肤都不能露，就除了你的脸和手之外，你的裙子一定要就是到脚踝就全部遮住的，如果的话要不然你就进不去，所以我们就去租了这样的衣服。现在已经到这个清真寺的门口了，就是要从对面走很长的一段长廊，然后走到这边。现在天气真的特别热，感觉这边比迪拜还要热很多，然后我们全身都是黑的，真的是受不了，太热了。香水云朵的意思，它里面有一个楼梯，然后你上到每一层不同的地方，它都会有不同的对应的香味，然后感觉还蛮有趣的。然后我现在在排队，等我马上进去了。刚出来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准备去参观另外一个酒店，应该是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刚回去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现在来那个 Global Village， 就这边有很多不同的国家，然后有很多吃的和玩的，还有很多好看的一些秀啊什么的，感觉这里还蛮值得来的，好兴奋。
我们今天上午有那个，就是一个奢侈品，然后我们现在来吃午餐啦。大家，我们现在要去坐游船，今天的游船上面还会有自助餐，那我们等一下再见吧。沙漠里面，然后今天我们就是全班组织一起过来，太美了。Mickey Ziki, crie comme ça. And the front, and the front, the ball.